我要一份这个糍粑，好的，怎么卖的10块钱份，一份有多少啊？ 20个，这个里面的粉子是什么？黄豆粉。感觉就是小时候吃过这个，以后就没有找到了。这就是小时候的味道。它是长沙的小吃吗？也可以说全国各地都有。要不要加红汤？加。谢谢。又蛋是小时候的味道。